其实一开始我父亲是非常反对我们做咖啡的，还是觉得这个咖啡不能做，赚不了钱了。你们在做这件事情上坚持真的够了吗？你们的定位真的是太过的不明显。这些你觉得其他人会有兴趣要知道吗？你们没有站在客人的角度去想。产品我不太记得，很多人就是说可能名字难记，他们难记都是你们造成的，不知道从何下手的感觉。企业帮帮忙第二季星期日晚11点 Azure AC 及 Azure Go。